这可是陪伴在地居民成长的面食馆呢。看那扛棒招牌已经泛黄褪色，只剩下阿波这两个黑字依然可见，紧接着的其他字体都已经被岁月冲刷模糊，完全看不清了。看似简朴的店面，一到了用餐时间，那滚滚用餐人潮可是会把这一间老店给塞爆呢。如果不想人挤人的用餐，那么可要选对时间过来。这里的石井卤面不但有着酸酸甜甜的口感，连用料也十分澎湃，有着花枝、虾子、猪肝与肉丝等配料，守个短袜的美味，怪不得总是座无虚席。